健康，妈妈给准备了红包，去买你们想吃的好吃的吧。谢谢妈妈。欢迎光临，这是鳄鱼小店。你好，鳄鱼叔叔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波妞、奔奔，你们想买什么呢？我们想买一点零食。哦，是吗？我给你们推荐又好吃又神奇的饼干吧，你们等一下。给你们，这个饼干不是普通的饼干哦，它可是可以预知未来的饼干呢。这我太想和你一样。我没有钱了，棒棒。这是什么花硬币？哇，这个是硬币。给你了，他的笔。我们看看第二个吧。看到，哇，真的一样耶！哇，真的一样耶！给你们，哇，谢谢叔叔。这是我们店里最后一个幸运饼干，给你喽。你把2018年的愿望写在这张纸上，只要你好好努力，就会实现的。哇，真的吗？哇，谢谢，叔叔爱心人快乐。小朋友们，你们新年都有哪些愿望呢？可以把愿望写在纸上，然后贴在墙上，冲着这个目标一直努力吧，加油！